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，在 CSS 设计中如何呢对连接进行统一的设定。当前呢，我们在这个图像中，我们可以起到实时视图。当我们这连接呢进行点击或者滑动的时候，我们呢都需要当前呢有一个完整的颜色。比如说我们当前的标题或者说右边的这些超连接，我们需要呢滑动的时候，它有一个之前的颜色、之后的颜色，或者说呢我们在这之后会出现一些背景或者说背景图片，所以说这个呢需要整体进行设定。但如果说事先呢在 CSS 中进行规划好之后，做好了这个分类之后，包括我们这个 class 的分布之后，我们在这可以说呢直接通过当前 CSS 设计器整体呢对它进行选取，选中 CSS 之后，我们当前说想对当前所有 A 标签呢进行颜色的设定。那么在我们这个选择器中可以找到我们这个 A 标签，那找到 A 标签之后切换到文字，可以看到相关的 A 标签都会被进行选取，我们会说给它呢加一个白色。加了颜色之后呢，我们在当前左边呢可以看到这个颜色的变化。当前颜色变化之后，我们说想鼠标滑动之后会产生另外的一个颜色。所以当前呢，我们看到我们呢选中主体的这个选择器，回到主体的这个 A 标签，我们在这可以看到这个属性。我们继续呢以当前属性进行属性的追加，可以说在这个地方点击加号。这时候呢出现加号之后，我们可以说输入 A 以相同的名字命名，我们可以说输入冒号。这时候呢，可以说设定鼠标当前的这个动作，比如我们当前这个 hover 鼠标呢滑动到上方的时候，滑动之后，我们可以说点击一下其他标签，再回到我们当前这个 A 标签。这时候我们看到它的这个属性，在属性中呢，我们可以说再重新设定一下它的颜色。我们也可以说呢，在这个属性中切换到当前的背景，比如说追加一个背景图片，点击一下浏览。当然，我们在这个图像中可以根据我们自己的需求，比如当前的选择当前的这个条纹背景。背景追加之后呢，我们当前可以说简单的预览一下。我们在当前的谷歌浏览器中保存一下当前的文件。我们看到鼠标滑动之后，后边呢就会出现当前的这个背景。但是说这个背景呢，我们在当前这个标题上，我们不想让它出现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呢再次做其他的修改。我们只想让它在下边的这个 A 标签出现。那对应我们需要找到当前标签它的这个类。所以之前的这个标签中，我们看到设定的是 A 和 A 当前鼠标滑动之后两个参数。我们在之前的这个 A 标签中，也可以说呢修改它的字体颜色，或者说呢设置一下它的这个字符是否添加下划线，包括它的这个横线。我们可以说继续呢选择当前主体的 CSS， 回到我们的选择器，我们在这儿可以查找一下页头相关的这个属性，所以当前看到这个 header 找到当前这个 A 属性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名称双击复制一下。在它的这个属性中呢，我们可以切换到当前的字体，字体中可以看到字体的设置，包括我们这个背景。那么我们在当前它的这个属性上，我们呢先把它选中复制一下，然后我们继续呢点击加号追加一下当前的属性。复制下名称，输入冒号，我们呢继续设定一下鼠标滑动之后它的这个属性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可以说继续回到之前设定的这个属性。我们回到当前这个 hover 这个属性。我们可以回到这个文字，那文字的话，我们可以说呢添加一个文字的属性。这个地方我们就点击一下颜色，或者说点击一下右边的参数。我们呢输入一个 RGB 数值，可以看到当前的这个颜色。但是出现颜色之后呢，我们可以说呢这个当前文字后边呢不想让它添加这个背景，但是这个地方我们看到没有这个背景 background 的这个参数，我们可以说手动添加一个数值，比如当前我们输入 background， 输入 background 之后按下回车，当前这个参数我们可以输入一个没有，输入一个 none 之后呢，当前这个地方是没有任何参数的，所以当前我们在浏览器中可以再预览一下，那鼠标滑动之后不会出现之前的图片背景。同时呢，也会出现我们当前设定的这个黄色，但是我们下边的这个标签仍然呢是以之前的背景进行显示。这个呢也是我们对当前的 CSS 进行分割、进行分开控制的方式。当然，最终呢，我们在这个页面中发现某一个元素呢需要进行修改，比如说当前我们这个中间内容这个元素，比如当前这个蓝色，我们都可以说在这个属性中回到主要的 CSS， 在下边呢查找下我们这个元素。查找之后，我们在下边可以看到我们当前这个属性。属性中，我们可以切换到文字。当前呢，看到文字呢没有定义任何颜色，所以当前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的简单定义一个颜色。定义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蓝色。
定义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的蓝色。当然，鼠标滑动之后，这个地方呢已经有了这个属性。我们可以说再给它修改一个颜色。同样回到我们这个文字，定义一个黄色。所以定义之后呢，当前这个属性已经添加到了这个页面中。我们可以说呢，再通过浏览器再预览一下。这个地方我们看到它就会变成当前的这个黄色。所以这个属性的控制呢是非常灵活的。当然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呢，也可以任意的进行切换，再回到之前的参数，我们再对当前的字符呢进行修改，包括它的属性。所以我们看到没有下划线和当前滑动之后添加下划线的方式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呢，可以说快速的对它进行修改。相比我们这个手动编写代码的方式，通过当前 CSS 设计器，我们呢可以说节省非常多的时间。更有效率的去编写我们的网站。